想替你爹翻案吗？你不想知道你爹因何而死，又因何杀死300口将吗？为何？虽然九龙壁救了陛下一命，但也只是延缓了病情。若不能解咒，陛下恐怕熬不过12个时辰。办案人员由我亲自，我要选你都得给。在下也本选择，你的一犯一命自然不要怕。你若破不了案，自少卿以下，大理寺各部通通人头落地。啰嗦。换手。雕虫小技。务必要在他集齐龙头之前将其铲除。爹，这一次我一定让你知道，我裴少卿另有约。